這是一段沒有回程的旅途。1944年的夏天，火車鳴笛聲在波蘭南部荒野上回盪，載着從匈牙利而來的數十萬靈魂。他們下車的地方被稱為卸貨平台，而這是家畜車廂，一個車廂擠滿了滿滿的人。在這樣惡劣的環境，許多人在還沒抵達就已經餓死、冷死。在那裡，生命被簡化成向左或向右的手勢，一邊是認為有勞動力的年輕壯丁，另一邊則是老人、小孩、婦女。大多數人帶着沉重的行李，以為這只是另一場重新安置，但對於其中 80% 來說，抵達這裡後的生命只剩不到2小時。奧斯威辛集中營並非一開始就是滅絕中心。1940年6月，第一批抵達的是波蘭的政治犯與知識分子。納粹試圖透過摧毀波蘭的文化領袖來瓦解這個民族。隨後，戰爭的瘋狂擴張到了蘇聯的戰俘、羅姆人以及全歐洲的猶太群族。你看到的這張告示牌記錄了冰冷真相：130萬人被驅逐至此，110萬人再也沒離開。這不是一個數字，而是110萬個曾經鮮活的人生。在奧斯威辛1號營的終點，有一棟低矮的建築。進入這裡，所有醫院都顯得蒼白。請保持安靜，緬懷他們的苦難。這不僅是博物館的規則，而是對人性最基本的尊重。在這裡，納粹將屠殺變成了一種工業化的流程，從停屍間改建而成第一座毒氣室，後來到比克瑙的大型滅絕工廠，死亡被計算、被優化、被執行得如此徹底。這就是漢斯·法蘭克等納粹高層中最終解決方案。在展廳裡，最令人心碎的不是宏大歷史的數據，而是這些細小的遺物。一個標注着名字的皮箱，一雙孩童的小鞋，這些東西證明了受難者曾努力想活得像個人。納粹沒收了他們的財產，剝奪了他們的姓名，
最終只剩下手臂上所烙印的數字。他們被非人化，當作廢料處理，但這些遺物卻至今仍在控訴着當年的罪行。我們走出這座鐵門，陽光依舊，但世界已不再相同。喬治·桑塔亞的那警鐘至今仍敲響，記憶歷史，不是為了讓我們沉溺於仇恨，而是為了讓我們學會了辨識仇恨的種子。當偏見、歧視與排外再次抬頭時，奧茲衛星的荒草提醒我們，人類文明與野蠻之間其實只有一步之遙。記住這一切，是我們對受難者最後的承諾，也是保護未來唯一的防線。